圣伯纳犬是工作犬。圣伯纳犬被尊称为瑞士国犬，因为它一直在瑞士境内的阿尔卑斯山里担任救难犬的工作。当山难发生时，它会靠着灵敏的嗅觉，先找到受困的人，并且陪伴在他身边，或是用自己的体温帮受伤的人取暖，直到救难人员到达为止。圣伯纳犬体型虽然很壮硕，但是它的反应非常灵敏。电影《我家也有贝多芬》的主角就是圣伯纳犬。